这是一只喜欢躺平睡觉的小猫咪，它也凭借着它那独一无二的睡姿走红于网络。不管去到哪里，它都可以躺出一副视死如归的睡姿，无论主人怎么摆弄它，它也依旧睡得很香。有网友留言，真羡慕它，不用打工也能过上富二代的生活。这只可爱的猫咪叫七仔，是一只矮脚紫金猫，它有着一双圆溜溜的大眼睛，加上它那呆萌的睡姿，惹得很多养猫人士非常喜欢，在全网也是收获拥有了200多万粉丝。据说七仔是从一出生就喜欢躺平的睡姿，无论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，它都是一副躺平的姿势睡觉，感觉它永远都是睡不够。起初主人还怀疑七仔是不是有什么先天性疾病，带它去体检，医生说啥问题也没有，甚至主人也还去纠正过它，可七仔依然还是喜欢躺板板。时间久了，主人也发现了它这根本不是什么毛病，它纯属就是觉得这个姿势睡觉舒服。有网友说，真的很好奇七仔是怎么能躺得那么板正的，估计上辈子是个当兵的吧。还有网友说，真见不得他这么悠闲，赶紧找个猫咖让他去上班吧。也有网友说，看着他睡觉的样子，感觉特别舒服，安逸，让人有一种冲动想去捏捏他。有时候看得我也想躺平睡下来了。主人当初把他领养回来，看到他这个睡姿的时候，也是随手一拍，没想到竟意外爆火了网络。很多网友看了都说七仔太可爱了，看得自己也很想拥有这样一只喜欢躺板板的猫咪。那么你喜欢这只可爱呆萌的七仔吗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更精彩。